妈妈现在不要我了，她有罗叔叔了。你在非洲也有亲人了，你也不要我了。哎，你自己也去写一个。我的人生有你，有家人，已经很圆满了。我给你放一个。面前总是难以伪装，容纳我的忧伤，卸下我的心房，家就在我凝望的方向，可我在流浪。你从不告诉我思念的长，光却总是微笑着让我闯荡。我从来维持着潇洒的家，想来应该受过的伤，我总在离你那么远的地方，却被你放在心上珍藏。你是树扎根在我故乡，却接受我肆意生长，这条路我独自走了那么长。等一会儿啊，因为你我才那么坚强。原谅你帮我看看他刚才在说些什么。嗯，你帮我拿下。你帮我拿下。好像是说不想跟你爸爸再分开。疯你！哎，瑶瑶，你干什么呀？我点灯啊。你怎么回事啊？你凶什么呀？他这灯自己质量不好，你赖我？谁教你这么没礼貌的？你把人家东西烧坏了，看见没有？赶紧给朱大姨道歉。没事，没事，没事。你别管。我道什么歉呀？我凭什么道歉？瑶瑶。你不能这么任性的，快道歉，听见没有？我任什么性啊？好，我就是任性，我就是幼稚，我就是不懂事。你教过我懂事吗？你教过吗？我凭什么给他道歉呀？谁会相信这种鬼扯的东西？我每年过生日都许愿，我许愿你和妈妈能够重新在一起，我希望我们能回到原来那个幸福的家庭。可是现在实现了吗？没有。妈妈现在不要我了，她有罗叔叔了。你在非洲也有亲人了，你也不要我了。好呀，你们都是拿得起放得下的成年人，就我是多余的，是吧？行，我走行了吧？瑶瑶，瑶瑶，加油！瑶瑶。